哥，你别跑了，我要累死了。来嘛来嘛，你就吃一个。你若再纠缠不休，我便按照妨碍公务罪关你三日。严总使最怕我爹爹了，他才不敢关我呢。你就吃一颗嘛，你就吃一个。我不吃这玩意儿。不爱吃这个，早说嘛。来，这红的甜，黄的酸，想吃哪个？我喂你。这个小糖豆，它。韩征，你要是敢吃，你就死定了。难道九儿也想吃？靖哥哥吃错了，好像见笑了。我能把他扔出去吗？不行，到头来又得九儿替我受罪。九儿这个表情，难道是怕我得罪他？来嘛，征哥哥，你就吃一颗，就吃一颗，好不好？来，就一口。啊，就一颗。你若再纠缠，我就吃了你。那个零赏钱是在这儿吗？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怎么没有人了？我不是人啊！你别废话了，唱歌。就是这个声音，和我梦里面的一模一样。这哪是海妖的歌声啊？这分明就是通天罗的声音啊！通天罗，那什么？想知道，我就不告诉你。